我现在是一个完全健康的人，除了被植入了一块芯片。 既然决定把所有的事情公诸于众，好，那就要想好了，承担所有的后果。 走。 你看，他的颈部确实有一块芯片，但是现在具体情况还不清楚。等片子结果出来了，你去问一下医生吧。好，谢谢。喂，检查结果怎么样？一切是比较正常，大脑没有任何病变现象。从医学角度来说，他现在是一个完全健康的人。 除了被植入了一块芯片，老陈，你劝我带他做一个脑部 CT， 是不是因为你们在霍伯鱼体内也找到一块儿？你们对外宣称结案，实际仍在调查霍伯鱼的死因，对吗？医生怎么说？芯片可以摘除吗？ 已经和中枢系统长到一块儿了。医生说，这个芯片会影响干扰载体的中枢神经，造成情绪不稳或者耳鸣，也会导致身体免疫系统下降，贸然摘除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芯片的事儿，我们也会帮忙想办法。多费点心，稳住他的情绪吧。好，我明白。对了。 这件事我不想校园知道，你也别告诉他了。好，我明白。